这里的星星好美啊，要是以后每天都能看到这样的星空，也是一种幸福。让你留在这儿当王后，委屈你了。你这说的是什么话呀？要不是你，我能当上王后吗？你以为这个王后是这么好当的？你要管理好后宫，修缮好律法，要把王国变成理想国，人人平等，安居乐业。诺，我的大王。大王，你看烟花，好美啊！这个时候，何人会放烟花？不好！可真是郎情妾意啊，王兄，安。皇帝，你这是何意？这是何意？难道这还看不出来吗？亮亮别怕，撒将军会来保护我们的。亮亮，我就说吧，谁敢动本王遗像，当即以谋逆罪处死。忘了告诉你了，我这次回来的目的就是为了拿回本属于我的一切。师兄篡位，名不正言不顺，胜者为王。带走。哎，慢着，曹操不用怕，待我继位之后你还是王后。我才不给你当王后呢，你快把他放了。现在有什么资格和我谈条件？亮亮，你现在就把他放了，你要是不放了他，今天我就死在这儿。好，本王就答应你，不伤他心。三日之后我再迎娶你，到时候让我王兄也乐呵的。本王真是看错你了，放手，你别碰他。亮亮，亮亮。